定，转头一看，原来是我队友啊！既然都匹配到机甲了，那我应该就不用出手了。然后我一个闪现想去开老黄门，结果闪到一半，在路上听到了脚步，这个机甲还不知道在哪里，我们给他标个点，让他去打。看到他打完了，直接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赶紧过去补人头，这样参与了淘汰，这个包我们就可以直接抢了。打开包一看是一个6级头，他也没有说什么，应该是看不上这个。转头我就来到了老黄门，但这次道理非常拉胯，竟然没有给我爆卓越枪。不过就算没有给我爆枪，我也不用走，因为机甲现在正在刷 BOSS。我赶紧来到旁边等他刷完，刷完够立马上去点分配，直接开抢。不点不知道，一点吓一跳，这一点还全是我的，直接给我白打工。然后机甲不知道怎么了，手舞足蹈的给我放起了烟花。既然他这么高兴的情况下，那我先去回馈一下粉丝好吧？只要你是我粉，沈老师一辈子不缺。回馈粉丝绝对真实，不真实的话我就不是一只好狗。抢完 BOSS 包也没有赚的太多，所以我又跟着机甲来到了辐射。这时候竟然有个胆大包天突一拽赶到 S1897和我800米开外打我。我虽然很佩服你的勇气，但是实力还是略微逊色了一点。打掉他，赶紧过来把他补了，不是因为我想全补，而是因为我真的是没有子弹了。他包里面竟然有大椰子，还有喷子燃烧弹，刚好喷子也掉出来了，直接拿上。刚拿完东西，机甲就跟别人打起来了，我赶紧过来，准备帮机甲分担压力，生怕晚了一步。参与完淘汰，直接下去看一下这个包爆什么东西了，反正有机甲给我们当掩体。打开包一看，刚好有件带辐射版6机甲，赶紧穿上。然后机甲又跟另一个刘涛打起来了，我本来想参与淘汰，但是没来得及。过来一看，包也骗不了，这机甲还在旁边开枪嘲讽我。行，你给我等着。这时候趁机甲在刷哈顿，我们赶紧去外面把机械狗召唤出来。然后在他要刷完的时候，我们往这里丢一点变白物勾引他一下，假装跟他认错，刚才我抢你包是我的不对。这时候等他过来舔变白物的时候，直接放机械狗过去把包给搬走。随后我就带着机械狗一直跑，然后这个包我就可以吃独食了。机甲刷半天 BOSS， 回头一看天塌了，包呢？然后我又死皮赖脸的跟他出来，又刷了一个托马斯，又是一张没开，投资全是我的。随后机甲就给我表演了一番慷慨的发言，老子他妈的累死累活打了一整局，才赚80几万，一个鬼孙儿搁这苦苦抢包，上你的手吧，不玩了。没想到这个机甲直接破防退了，打开包一看全是机甲碎片，拿完我就哐哐跑路，一找我里干小赚250万。